另外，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素材乡的台电生活福利金今年嘛延后办理发放的作业，对着即马疫情哦有较趋缓咯。公所嘛来打出公告，按这个十六号开始，要伫个各庄头发放生活福利金。山西乡公所往年伫七月就开始发放台电的生活福利金，但是今年受到疫情影响，前到十六号才开始轮流伫北川发放。公所也伫即几天开始发放通知单，请乡亲爱看好清楚。每年都会发放的那个生活福利金哈，那么有很多乡亲都在关心。那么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导致没有办法在我们以往安排的时间内来发放。那么所以我们有延期。那么我们即将因为现在已经有降二级了，所以我们已经规划在8月16号。到8月27号来各村由村干事以及我们公所的相关人员工作人员到各村去发放。那么在这里也要呼吁我们乡亲能够在我们规定的时间内来去规定的地点还有时间来领取，那么以避免这个造成群聚的问题。已经到达出发，但是也是要做好防疫准备。因此，公所为了管控领取人流，拢规定要伫倒一个时间点来领福利金。因此，今年发放作业比往年佫加一礼拜。乡长苏伟俊也提醒乡亲，为了家己自身的安全，请配合公所发放生活福利金的相关规定，依照通知单的时间到现场办理。台中华新闻也访问山西采访报道。